有活动的时候你不买，没活动的时候你又嫌贵。老铁们，和你们说了多少次，内衣不能和衣服混着洗，但是自己用手洗太麻烦了。这是我老公给我买的超好用折叠洗衣机，上面还备了个搓衣板。别看它体积小，但是展开后容量还是挺大的。螺旋涡轮加蓝光抑菌，洗起衣服来动力十分的强劲，关键是还不费电，用来洗袜子、内衣、宝宝衣物再好不过了，非常的方便，也不会伤害衣服。用完就可以折叠起来，也不占空间。不管你是放在你的床底还是柜子里都没有问题，真是我们在外租房和经常出差办公朋友们的好帮手啊！今天我们厂家直销，全国包邮，你有任何不满意都可以随便退，赶快点击下方链接下单吧。体积小，功率大，自带螺旋波轮，每秒高达30次转动，能360度全方位清洁衣物，不留死角。只要把衣物放进洗衣机，倒入适量的洗衣液，打开开关，10分钟后就能清洗干净。就这么好用的东西，现在我们厂家直销，1台也给您出厂价，买贵了包退，不好用包退，心情不好也给你退，赶紧点击头像购买吧。